衝天去，一飛衝天去，無奈從頭穿梭機。當一切循環，當一切輪流，時代會否捉緊你？80後成年嗎？兒童嗎？仍頑皮嗎？修補這一輩的分差。不管你權謀家、藝術家、大銀行家，都需要我的一筆一畫。高速的經濟天天推薦，為了計算出目前。摩天的都市事事但求膚淺。歪曲的真相天天加演，在那對土機面前，為數據比賽這理念孕育已30年。一出生經已去到80後，我溫室中幾高？或許艱苦青春不需算盡命數，只考好中英數，叫兩老暫時驕傲。被大時代被娛樂養大，蘇醒過後為誰人來表態？眼見幾多失守價值逐漸活埋，淒逼的沙灘裏，金啡色的肌膚裏，陪伴我單身的歌。今天應該很高興，今天應該很溫暖，難辨往昔的功過。80後越是得，越是失，越是求舊生，安守我率性的本分。這一輩或是果，或是因，茫茫人生，只因發展快得超出了本能。